眼前的这只小黑狗脖子被套上了一个管道，难道是人为，还是自己不小心钻进去的？据附近村民了解，卡在小黑狗脖子上的管子是下水道的 PVC 管，这个管道卡在他脖子上已经3个多月了。那管子是怎么套进小黑狗的脖子上呢？据这位大叔猜测，像是有人故意把管道卡进小狗的脖子，或是小狗自己钻进去卡住的。他们都尝试靠近小黑狗帮助他，他都会谨慎地跑开，村民只能在远处看着他。如果这样下去，小黑狗随时可能会窒息。通过小黑狗脖子上可以看到管道卡得很紧，他一直摇着头想把它甩下来，或是用爪子摆脱它，可每次都是徒劳无功。看着他无助的眼神真的好可怜，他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。白天小黑狗会在田地里歇息，渴了会喝稻田里的水，时不时还经常跑来几条野狗来挑衅他，好像来看他的笑话。小黑狗立马警惕地站了起来，两条野狗把小黑狗逼退在稻田里，浑身湿透的他气势并没有退缩。在小黑狗的对峙下，两只野狗只好灰溜溜地走了。晚上他从草丛里跑出来，他还是一直尝试摆脱脖子上的管子，因为他的脖子实在太难受了，如果他一直这样摇晃他的脖子，反而摩擦会增加伤口的严重。他跑到马路对面想去寻找一些食物，但被同伴们的警惕驱赶，他只好默默地走开，没有吃东西就回来了。这样的夜晚对小黑狗来说真的好孤独。第二天，宠物医生看到远处的小黑狗，说小黑狗现在呼吸很困难，管道正在向呼吸道施加压力，如果这种情况继续下去，它可能无法生存。眼前这只小黑狗太可怜了，脖子上被一个弯曲管子紧紧地卡住，如果不对小黑狗实施营救，它随时都会失去生命。村民只好找来救援队来帮助，救援队开始部署工作。因为小黑狗在宽阔的稻田中间，也给救援队带来不利的营救，所以他们必须用勺子式抄网抓住它，然后多个方向朝小黑狗来缩小范围。这时小黑狗立马谨慎起来，他看到救援队员在慢慢靠近，小黑狗突然跑开躲避了救援队。这边宠物医生也加入了营救，也许是宠物医生跑得快，狗狗却改变了方向而逃跑。幸运的是，前面的救援队成功营救了小黑狗。在过去的3个月里，村民时时刻刻担心小黑狗的安危，如今小黑狗终于被获救，心里感到很高兴。那小黑狗的伤势又如何呢？宠物医生看着眼前小黑狗脖子上的管子，难以想象小黑狗是怎么度过这3个月的。他和同事尝试把管子从小黑狗头上取出来，但这个办法不可取，因为小黑狗的脖子已经肿了，如果强制摘取会给狗狗带来第二次伤害，所以他们必须切断管道，然后将其取下来。宠物医生把棉纱布塞进管道里的两边，这样切割时减少小黑狗的疼痛。随后宠物医生在管道表面上轻轻切割，这样轻松地把管子在小黑狗的脖子上取了下来。映入眼帘的却是小黑狗脖子上的严重疤痕，它脖子上的伤口已经完全被感染，最大的问题是皮肤和肌肉已经死亡，脖子上腐烂的伤口逐渐向呼吸道部位靠近。紧急之下，宠物医生给小黑狗进行了消毒和包扎处理，另外又给小黑狗拍了骨骼片子，从片子上看出右侧的大腿骨颈部已经坏了，它可能是被一个钝器击中所造成的。另外，小黑狗脖子上弯曲的管子，由于某人的恶意行为，是有人故意给它套进去的。就这样，它不得不忍受很长时间的痛苦和绝望。在宠物医生的精心照顾下，小黑狗的伤疤也逐渐愈合，但它的心中已经有了阴影，不敢靠近陌生人，只能在往后的时间里和小黑狗多多建立信任，这样才能抹去小黑狗心里的创伤。我们可以试想一下，如果我们脖子上一直卡着一个这样的管道，一天的时间取不下来，会是什么样的感受？更何况这只小黑狗被卡住了3个月，所以我们呼吁大家，不要以恶作剧来捉弄小动物，毕竟它们也是一条生命。